六哥回来了，都有谁回来了？没几个，他们约着出去吃饭了。我急着回来寄几个快递给办签证的中介，就先回了。那我先走了，六哥。嗯。姐姐再见。哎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六叔，六叔，六哥，还好吗？没事。他在东兴城辈分挺高啊，叫你六哥。本来就是差不多跟玲玲一块进来的，当然叫六哥了。是不是在想，我要回来了，每天都在这里，就会每天都见到他？训练比赛天天见，反而是跟我聚少离多。我还没有回国的时候，我们才叫聚少离多。你今晚被谁拐走了？你们昨天晚上都在这儿待着的？对，大家都睡不着，早上要一起走，就都来办公室了。人不太舒服。睡会儿。睡会儿吧。我昨天晚上才真的决定接受。自己的东西都还在自己收拾，这里的宿舍也还没有收拾出来。这几天只能睡这里了。但感觉只有回来才安心。睡吧。
回家吧，你过去为了我吃太多苦了。后来我过季了，挣的那点比赛奖金都给我买吃的、买练习册了。这现在我都成家了，你是不是也该有个自己的家了？孟小东给江阳打电话，江阳找我说让我把你叫醒，说别太晚了，今天刚回国，家里边都等着呢。知道了。干嘛呢？刚下过雨，不好叫外卖。我问问六哥是不是，一块点。六嫂在呢，还在啊？这都快10点了。哎，不是这俩人不是瞒着家里谈恋爱呢吗？这么晚不回去，不怕被发现啊？有你什么事儿啊？走吧走吧，多点点，正好我也饿了。嗯。本来以为下午能醒的，没想到一觉睡到了晚上。都太累了。你们这儿真是比老北城大多了。一开始也只有这间办公室和几张球台。我退社那年，江阳接了手。后来的这一切，都是他的功劳。这我哥说过。他说什么了？他说江阳刚接手的时候年纪特别小，20刚出头吧，一带东兴城就带了10几年，其实根本赚不到什么钱，就是凭着一腔热血，还有真心的热爱。其实他胳膊的手术早就应该做了，拖到现在都是因为球社。他最好的10年一直在分心，分心给东兴城，要不然个人成绩肯定可以更好。希望这一次他可以自由几年吧，单纯打打比赛，就当是我补偿他了。你这次为什么突然决定接手东兴城了？一开始我也不想接的，一是因为对老师有愧，二是因为跟江阳的理念不同，他想用明星球员的号召力来壮大这行。我想
培养一种类似斯诺克发源地的文化氛围。所以原本回国是打算单干，但后来跟老师聊了几次，发现吴老师其实是支持我的。不早了，走吧。白天过来的时候，看到有小朋友过来练球，你们东兴城还招这么小的孩子？不是，是兴趣班。球社每个星期有几天会对外开放，一些家境不宽裕的球员会做陪练，赚一下外快。我们北城也有这种，不过不是在俱乐部里开兴趣班，是那些选手自己出去打工。熙然姐，你过来了？哦，你这么晚还没有回去啊？我今天有课，教小孩子的。一块儿吃点再走吧。哎，孟大少爷还等着呢。还用等你吗？不用了，我会很快回来。可是我记得熙然姐一直没有俱乐部啊，都是独立个人打比赛。他过去是东兴城的人，后来退役了。前段时间因为家里人生病，需要钱就又出来打。江阳让他在球社里免费训练，还给他登记做了陪练。但他还是不算东兴城的人，这样奖金就不用给球社分成了。怪不得，比赛的时候报名信息，他俱乐部那一栏一直是空着。他也是江阳卸下大任前说的最后一人，千叮咛万嘱咐，让我一定照顾好他。江阳真的是能带东兴城10几年，兢兢业业，真不是一般人能做到。道义、义气，我只能想到这2个词。每次看到你们东兴城的人，我都有这种感觉。武侠小说看多了？没有。走了。我要先回住的地方一趟，去拿一点东西。没关系，宿舍要是收拾不出来就算了，在办公室再凑合几天吧。还好你接手的是东兴城，都是自己人，几个老师都看着你长大，虽然固有印象难以扭转，但都不会真的为难你。明白。东兴城什么样，里面的人什么样，不用你跟我讲，我都知道。我是担心你。我这边事情不大，主要是你要少操心一些，好好养着。你要是养不好，我也就白接手了，不是吗？小师弟，话可不能这么说。老师是真的对你抱有期待的，他也希望东兴城能够改革。过去呢，东兴城是个开拓者，未来他也希望东兴城不只是个球社，能对行业有贡献。明白。行了，刚护士过来，我有点发烧，得先睡会儿。睡吧，等忙过这几天去看你。挂了。
球车教练。喂，陈教练。没有，您说。对，没问题。明天吧，明天早上。刚刚那个路口最边上的房子就是我们家。记住了。你刚打了一路的电话，你都没跟我说几句。刚接手，都是工作。我知道，我不是在抱怨，我就是心疼你嘛。乖，我这几天应该没法陪你。我不是要你陪我，其实是我想陪你，但是我这个人吧，我不太会安慰人，我也不知道该说什么，就是你在就够了。你才回来3天，感觉人都瘦了一大圈儿，衣服也不合身了。夸张了，就是这几天没怎么休息好。你等一下回去的时候得慢点开，我刚一路帮你看着，可紧张了。好，知道了。那我走了。